若是娶了亲，就让媳妇侍奉婆婆，给婆婆做先生。好，为了继儿这句话呀，婆婆一定多活2年，等着享咱们继儿的福呢。行医在这呢。衣服好着呢，一点都没烧坏。那就好，没烧着心意，继儿就动不着了。继儿不要行医，继儿要婆婆。没心意能为继儿遮风挡雪。婆婆老了，没有了。姑姑为月儿母子遮风挡雨几10年，
玉儿不能没有姑姑。姑姑一生的亲人救你们且的亲人，姑姑又何曾舍得撇你们而去啊？姑姑好好养病，姑姑要留下，不能走。玉儿有了你，才有主心骨。大了，能自己做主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宁愿自己死。不许你这么说，你该知道，有柔儿小人他们能活下来要多后宫你死我活，心里不知分。妻啊，婆婆累了。婆婆，谢谢我。记好孝顺，可惜婆婆再也穿不上妻儿媳妇做的新衣裳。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，婆婆。姑姑眼下还在奴婢的屋子里，夫人如何打算？尽忘所有，给姑姑置办一口好棺木，体体面面的给姑姑发丧。